原标题：中共一大在1921年7月23日开幕，为何纪念日提前22天？中共一大开幕日期经过考证被确认为1921年7月23日后，中国共产党的诞生纪念日的日期并没有随之更正，仍然在7月1日庆祝。1938年5月26日，毛泽东开始在延安抗日战争研究会做题为《论持久战》的演讲，历时九天。就在第一次开讲不久，毛泽东出人意表地宣布了中共成立纪念日，7月1日是中国共产党建立的17周年纪念日，这个日子又正当抗战一周年。事实上，当年举行的抗战周年及中共17周年纪念活动采用的是7月1日到7月7日纪念周时间区间，除了明确77是抗战周年纪念日，并没有明确71的历史定位。但在此后两年，71纪念日在党内建成共识。1941年6月底，中国共产党发布中央关于中国共产党诞生20周年、抗战4周年纪念致事，明确71是中国共产党诞生的20周年，第一次以中央文件形式确定71是中共成立纪念日。但事实并非如此，中国共产党真实的成立之日是1921年7月23日，那毛泽东为何声称是7月1日？中国共产党是在共产国际的帮助下建立的，成立初年一直接受第三国际的领导，因此中共一大的原始档案除了自己留存的一份外，还曾上报一份给共产国际备案。中共自己保存的原始档案在战争年代里遗失，而共产国际的则一直较好的保存在苏联。1957年1月，苏共中央将当年共产国际保存的有关中共一大的三份文件移交给中共中央，其中详细记载了中共一大召开的具体情况以及会议通过的纲领和决议等，明确记载中共一大的开幕日期为7月23日。1960年，美国哥伦比亚大学图书馆公布了中共一大代表陈公博1924年1月提交的一篇毕业论文，印证了苏共所交还的文件是正确的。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